要拿母亲给弟弟准备的那份，母亲顿时翻脸。돈있는놈한테시집가겠다고지동생없는사람맴드냐니누군디니가곧땅으로맴을쓰니까소방맞은거있냐나女人自知理亏，没敢再反驳。她之所以如此嫌弃弟弟，是因为他永远都只有8岁的智商，就算已经长到了30岁，还是连日常生活都不能自己打理，不仅动不动就把洗发水当成牙膏，连刮胡子穿衣服这样的小事儿也全都得母亲帮忙。30年来，母亲就这样日复一日的照顾着，虽然琐碎，但母子俩倒也幸福的乐在其中。可一场突如其来的噩耗却彻底毁了这个家的平静。这天早上，母亲起床后突然头晕目眩，差点摔倒。她忐忑地来到医院检查，医生却告诉他，他已经是脑癌晚期，即便是马上手术，痊愈的希望也很渺茫。可如果不进行手术的话，多则一年，少的话，他甚至活不过6个月。得知这样的结果，母亲有些绝望，他呆呆地坐在那里。任奎则一无所知地走过来，喊着肚子饿了。见母亲没有反应，只好从冰箱里拿了罐头。可厨房却突然传来危险的声响，母亲这才发现罐头竟然被任奎放进了微波炉，眼看就要爆炸，母亲急忙掐断了电源，这才逃过一劫。看着还在傻笑的儿子，她更加担忧了，如果自己就这么走了，留下他一个人可怎么办？思前想后，她还是决定带着任奎来找女儿。可还没等推开门，就看到了来纠缠的女婿。女儿只能笑脸相迎地哄着，祈求男人再宽限几天，可男人竟狠狠地把他推到了地上。母亲失望地带着儿子离开，再不指望这个不知好歹的女儿。他带着儿子找到各种政府机构，希望有人能照顾儿子的后半生。可惜正常的机构都不接收任奎，而愿意接受他的地方却像个精神病院一样。几个人被关在一间一无所有的屋子，简直像是牢狱。母亲看着屋子里背对着自己的老汉，当他缓缓转过头来的时候，他竟恍惚中看到那正是儿子老去时的可怜模样。엄마인교여기싫어집에가자집에回家的公车上，母亲看着熟睡的儿子，做出了最艰难的决定。回到家后，她趁儿子睡着，封闭了所有的门窗，慢慢地点燃了炭火。